赵二爷看到不能取胜，不顾霍元甲的劝说，用一坛酒浇遍自己全身，他用自己的生命之躯引燃炸药，霍元甲带领大家撤退。随着剧烈的爆炸声响起，整个客栈夷为平地。八脸人把大家引进自己的山寨，刘捕快向大家介绍，这一切都是霍元甲的主意。原来霍元甲在无可奈何之际，找到刘捕快和八脸人，让他们劝豹眼配合，让养蛇人相信八脸人和刘捕快确实绑架了霍元甲，趁机冲进客栈，打破养蛇人的约束，扭转局势。刘捕快按照霍元甲的安排劝说八脸人和豹眼配合，然后一切都按照霍元甲的计划进行。霍元庆的妻子在客栈生下了一个大胖小子，全家上下喜气洋洋。晚上展鹏看到大家熟睡，偷偷溜出屋外，然后拿出一封书信，借口是自己上茅房之际看到的。霍元甲看到书信中神秘人物邀请自己到药王庙决战，怀疑中间有奸细，思来想去还是不能确定到底是什么人泄露自己的踪迹。虽然前途艰难，霍恩帝还是要查这个幕后神秘人是谁，弄清楚事情的前因后果。这时八脸人因为佩服霍恩帝，要求和霍家合作，拜霍恩帝为师，做一个好人。于洪水劝说霍恩帝，八脸人本质不好，最好拒绝他的要求。霍恩帝担心八脸人无路可走，又重新做回赏金杀手，愿意给他留条生路。霍元甲想到药王庙探听虚实，王芷兰愿意配合霍元甲探听情况。王芷兰假装受了伤寒，让霍元甲背着走到了药王庙门前。药童因为接到路人的信息，让他们进入药王庙。药王给王芷兰开了一副药物之后，让他们到后院休息。霍元甲和王芷兰隐隐感觉药王哪里不对劲，不过一时也说不出来。盘山上有股绿林好汉，打着梁山的名声杀富济贫。他们老大陈龙得知盘山附近不够太平，担心有人前来抢占自己的山头。不过自己的山头刚刚成立，还是想避免不必要的冲突。霍恩帝带着家人们等到了山上，静候霍元甲的消息。于洪水和刘捕快以及阿福四处查看情况。傍晚时分，药王设宴款待霍元甲，席间面对暂时还不知底细的药王，霍元甲一直小心翼翼地防范着。药王一直劝说霍元甲饮酒，盛情难却，霍元甲只好端起酒杯准备喝酒。这时外面有人高声大喊，向药王庙索要野山生。不大会儿，静海县的挂师袁浩拉着阿福闯了进来。药王暗动杀机，药童偷偷地阻止药王，答应把野山生给袁浩。霍元甲急忙询问阿福到底怎么会被袁浩绑住，阿福把自己查看消息躺在树上睡着才被袁浩捆住的事情告诉了霍元甲。霍元甲看到袁浩很是面熟，不过一时间想不起来他到底是谁。袁浩告诉霍元甲自己根本不认识他，然后转身离开。这时阿福突然口吐白沫倒在了地上，药童见状急忙把袁浩绑了起来。袁浩急忙辩解自己曾经在静海县见过霍元甲，药童不顾他的辩解，把他押到了后院关了起来。霍恩帝等人等待的时候，药王庙的药童前来迎接他们，并且告诉他霍元甲和阿福等人已经到了药王庙。那股绿林好汉回山寨途中发现药王一家被下毒惨死于路上，他们推测药王庙进了坏人，老大让手下抓紧时间把事情搞清楚再说。药王庙里，霍元甲也感觉药王眼中杀气过重，怀疑药王的身份。这时药童过来禀告自己在山中遇到了霍恩帝老爷，已经把他们引到庙里，他们此时正在前厅用茶。霍元甲急忙过去，看到父亲和药王相谈甚欢，
面对于洪水的询问，庙里是否来过生人，药王急忙解释说，只有一个江湖术士过来，现在已经把他关了起来。刘捕快听到这里，想去审问一下元昊。刘捕快用尽种种酷刑，元昊受不过，只好顺着刘捕快的意思承认自己是那个幕后主使，整个药王庙都是自己的手下，目的在于杀了霍恩帝。药童在外面听到这些，急忙回去告诉药王。药王听到药童口中的情况，也不知道怎么回事，让药童找少主询问究竟。霍恩帝等人也感觉药王庙杀气重重，一直小心戒备。霍元甲有点耐不住性子，于洪水告诉他，江湖不讲王法，没有道理约束，只有动手就要有必胜的信心，因为江湖人士没有第二次机会。说完这些，于洪水趁机劝说霍元甲跟自己出镖，闯荡江湖，名震天下。霍元甲认为说的极是。霍恩帝提醒霍元甲不能答应于洪水的任何要求，一贯孝顺听话的霍元甲第一次顶撞了父亲。霍恩帝勃然大怒，告诉霍元甲必须按照霍家的规矩行事。霍恩帝告诉霍元甲，武术的根本不在于狠，而在于义，不能逞一时之勇。霍恩帝要把霍家权传授给霍元甲，不过还是要忍耐，不到关键时刻不能显现出来。看到父亲还是要让自己选择忍耐，霍元甲不愿意答应。豹眼人和八脸人各怀心事，相互戒备，夜里始终没有睡。一个神秘蒙面人突然闯了进来，他对豹眼人和八脸人的情况非常清楚。豹眼人知道他就是那个幕后主使，那人告诉他们俩，他们是进过血光圈的人，只有继续把任务完成下去，让霍恩帝葬身于药王庙。原来那人就是药王所说的少主，他转身去找药王，让他第二天晚上务必动手杀了霍家所有人。这时手下过来报告，霍元甲和于洪水打了起来，药王急忙前去查看。院子里的打斗声惊醒了龙敬孙，他让展鹏询问情况。许久，展鹏进来告诉他，外面是霍元甲和于洪水的打斗声。在霍恩帝和于洪水的指导下，霍元甲战胜了于洪水。霍恩帝告诉于洪水，其实他是败给了他自己刚进过猛，回旋不足，